上去，那边前面都淹了。不管是自由广场，还是民生社区，或是小巨蛋周边，9月8号台北市一场大雨，通通都淹水。但这些地方被质疑根本不该淹。134个，有96处是在就是柯文哲是不应该淹水啊。那最大的可能是我们整个的排水系统可能有一些地方阻塞。痛批柯文哲治水破功，因为像是内湖区最高时雨量是东湖国小的74公里，北投区最高时雨量是石牌的52.5公里，士林区最高时雨量在至善国中69.5公里。这些地方时雨量明明都低于柯文哲的78公里防线，却有多处积水淹水，不该淹却淹水的就有96处。但事后柯文哲却是这句话：下到100度了，还可以承受。那昨天大概还好了，好像事不干己，说还好。还好是什么意思？你是市长哎！不止姚文智隔空呛瞎，国民党议员也大动作开记者会，痛批柯文哲透水铺道只铺了4%，整个进度非常的缓慢。1年来你做了什么？所以小巨蛋周边又淹啦，130毫米都不会淹水的中正纪念堂，62毫米就淹水了，所以这还是有所谓的这个人为的这样的一个状况发生。其他周围可能比较大，不过我们也会针对这一些地点全部去检视的。隔了2天，究竟哪里不该淹却淹水？北市府竟还在调查。倒是蓝绿之间这次照到施力点，同个鼻子出气，炮打柯文哲。30号当彭周凯台北报道。